当中选择股票的一个依据。当然还有第三点，就是近期我们看到的军工，包括疫苗、券商等等这些在盘中的这些热点，能不能归归类？还有在周期当中是不是能分得更细一些啊？这就是今天可能大家在盘面当中比较聚焦的几个点。今天是周一，我们的几位嘉宾呢将和大家展开讨论，给大家这一周的操作呢提供一些思路。当然了，抖音的朋友别忘了我们第一财团的这个抖音互动，您有什么样的问题呢也可以及时发送给我们。对短期市场是不是有风险这个话题啊，您也可以在这个抖音当中给我们做一些回复。如果说认为短期市场还有巨大的不确定因素，您可以选一。如果觉得短期市场啊整个拒绝回调以后市场有进一步的向上空间，那么请您选二啊。这是给我们抖音的朋友们一个互动的一个话题。三位嘉宾今天介绍给大家，分别是我们的资深市场人士应建中先生，还有我们的私募基金经理居磊，还有我们的市场分析师祝超。三位晚上好，别忘了抖音互动还有我们的微信平台互动。回到今天市场呢，今天我们看到市场继续是横盘震荡，盘中呢是在券商板块拉升之下震荡反弹，中信建投呢一度涨停，中信证券也是走出了一个阶段高点。那么这两只个股的资金流入呢可能有20亿左右。刚才我们说到的军工是出现一个分化，像涨停热度呢是传导到了像成飞机城还有这个航天机电这些二线的军工股当中。之前我们看到领涨的沈飞，包括这个北模、航发动力，今天是出现一个大跌，所以说军工今天是出现分化。另外呢，今天建材、水泥等周期板块也是表现优异，市场连续9天维持了万亿的成交量，北向资金净流入是737万，还是流入的，但是这个量我们会继续观察。说完了今天的市场，我们来看看，三位嘉宾对短期市场的一个观点。其实居老师刚才跟大家互动过程当中就是说，因为毕竟前一段时间市场震荡太大了哈，外围市场的一些干扰。那么从目前来看，今天的这根企稳回来的这个状态，能不能预示这个短期整个市场的这种波动已经是收敛，或者说继续向好？短期波动收敛是肯定的，就是从小周期来讲，目前就处在一个相对的反弹的周期当中，所以呢，我们看到实际上指数是有分化的，但基本上都是处于在这个反弹的周期当中。创业板指数今天达到了30日均线，其实它也是探底回升的，无非就是在创业板当中为什么相对来说表现得差呢？是因为创业板里的权重是医药或者说是这个科技为主，对吧？那么这些品种呢，那本身处在高位，又在一个估值回归的过程当中，所以相对来说它会对指数形成一个对冲。那么这样呢，我们看到的情况就是中小创指数可能表现得更差一点。这个中小板的指数呢，它的权重呢实际上很多是来自于消费电子这一块，那消费电子正好又是赶上今天有调整，或者这两天都有调整，所以也是相对表现得差一点。而主板我们看是非常强劲的，也就主板今天实际上离3400点就这个一步之遥。那主要是有低估值的这个就是金融，比如说银行啊、保险啊乃至于券商有表现，还有呢就是来自于地产跟周期，就您刚刚讲的。所以这类的品种本身估值比较低，我们讲水往低处流吧。那么从之前可能医药啊，从科技股里面出来的一些资金，主要回流的可能就是一些低估值的品种。而这些低估值的品种目前来看，整个趋势也好，或者是整个轮动也好，还会延续。所以就市场来讲，目前可能还是最差的结果就是震荡，好一点的话不排除上证指数还要去前高去冲击一下。那么这只是说是上证指数，所以在本周来讲，或者说乃至于整个8月份，我觉得上证乃至于上证50的表现可能会比中小创要来得更好一点。那么就交易而言呢，投资者也是要尽量去关注那些低位开始走趋势的，或者说相对估值比较低的、相对位置比较低的品种。那么这类的品种往往都是在主板里面，所以这就是我们看到包括今天的基建啊都有很好的表现。那不管是就是说从这个大的方面来讲，还是从这个交易的这个小的角度上来讲，现在就是风险最大的可能就是来自于高位的题材，或者说是高位的一些就是估值还是偏高的这些品种。反过来呢，就是交易性的机会，我讲的是交易性的机会，并不是说投资性的机会。就交易性的机会往往都是来自于位置比较低、估值比较低的。今天我们看到实际上在两市涨停板的上面有很多是10块钱以下的股票。那么当这个现象出现的时候，你就知道市场的
不能说风格完全的改变，至少是高位这个低位的转换已经是在盘面上面体现出来了。所以未来的这个交易可能大家的重心还是要往这些低估值的方面去靠一下，那这样的话呢，就是你的资金利用率会比较高。嗯，其实鞠老师刚才说分类指数这个过程当中，可能就让大家对目前市场的内容，就是它的实际内涵，做了一个了解，就是说创业板是对应科技的多，所以科技跟医药嘛，对，然后呢，中小板，对，进行消费电子，包括主板哈，就是它所对应的主体不一样，不一样。也反映了现在整个市场的一个分化，是 是对吧？那朱超，其实这一段时间啊，就是大家也在观察涨跌停啊、换手啊，就是活跃个股有它的特征。刚才说分化了，那么活跃个股的特征和聚集地在哪里？能不能进一步给大家指出来？首先呢，我觉得未来一段时间从指数的研判来讲啊，我觉得系统性下跌和系统性上涨的可能性都比较小，也就是说。经历了上周我们看到最后三个交易日的盘中的几个升 V 啊，那么大家其实对现在的指数呢，大家都不会有太大的这种担忧，就是知道你跌下去会有资金会慢慢拉起来，但是呢从个股的这个活跃度来讲，今天的上涨反而不是特别的流畅，因为我们看到指数现在虽然在涨，但是我今天一张图就是换手率超过10%的家数，我们看到它其实是在回落的，那么这张图就告诉大家一点，其实在这个地方赚钱效应开始有一点点的偏差，那么这种偏差呢，我觉得如果从用板块来解释的话，那就显而易见，就是我们今天早盘看到军工板块应该说是整个七月份增量最为明显的一个板块，那么这个板块今天早盘的这个快速冲高之后，它其实再也没有看到接力的资金啊，也就是说追涨的资金在这个地方它已经降低了它的预期啊，我之前一直说过什么样的市场是最好的，就是让追涨的资金盈利，那么这种是赚钱效应是最好的这个市场，那么从今天的这个效果来看啊，我们看到接力资金至少在这个地方已经逐渐的撤退，那本身说明大家对于整个指数端而言，我指的是中小创和这个成长为主的这一批中证一千为主的这一批公司，这个指数那么相对来说它在这个地方可能会比较有大的这种分歧，因为大家会对现在上证指数呢不会有过分的这个担忧，但是我们从整个盘面来看呢，上证指数的上涨也不能算特别的流畅，因为跟七月份比，大家都知道七月份的核心拉抬就是券商，那么这两天券商也在涨，但是券商的这个内部分化也是非常明显，也就那一两个有朦胧预期在的这一些品种还在涨，那么但是其他的已经没有跟风嘛，而且大家会发现在券商上涨的过程中它的这种吸金效应应该说是非常明显，也就是在券商股拉升的过程中很多品种拒绝跟风上涨，而今天我们上涨看到的都是一些前期没有涨过的，那么我觉得用整个市场的这种解读来看，我觉得是现在正好处于前期的强势品种退二进一的格局，那么低位的轮动品种它是一种各个板块轮一下，而不是这种全面性的复苏，因为我们看到如果是全面性的上涨的话，那么我们拉了一张表从一月份到七月份来看啊，目前处于历史中位数偏高的几个行业，一个是消费，一个是电子，还有部分的这个 TMT 的一些品种，它是处于这个历史的绝对高位，并且我们看到很多的这个公募的持仓也基本上都集中在那边，那么绝对低位的无非就是地产、银行和煤炭，部分的化工等等，这一些领域都是这个跷跷板是整个2020年或者说从2019年开始绝对的跷跷板效应，那么在这个地方切，我觉得能不能一下子切过去，我觉得可能接下来一段时间整个八月份的我们说从本周开始吧，我估计会有一周到两周左右的这种切换的过程，这种切只是说是一种轮动，后面如果还要有一波上涨的话，那可能还是会围绕到前期的这一些前期的我们三驾马车，就是科技消费和生物医药，可能还会回去，但是在这个两周左右的时间过程里面，我觉得可能就会有这种高低盘面，就如果让活跃资金来做的话就可能会比较难受啊，觉得这个地方你高位品种你要把握它的下跌的这个节奏，但是低位的轮动的品种呢你又不能去盲目的去追高，那么低位的品种我认为更多的就是一种轮动，我前面说了它主要的是来自于估值上的这种跷跷板，那么
当前的整个操作体系来讲的话，我会更多的是建议大家去关注一些这个低估值的，或者说接下来一段时间可能涨价预期会比较高的，主要也是集中在一些基础化工，包括一些造纸印刷这一些领域里面。因为这一些品种从目前的股价来看，因为我周末也是做了一个复盘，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很多低估值的这一些周期性板块，虽然说库存处于高位，然后经历了两年左右的这样一个库存周期的这个过程里面，现在又到了一个转折点，而这个转折点股价并没有随着这个库存周期在处于低位，而它处于这个中位数偏上，甚至很多公司还处于历史新高。那说明什么？说明后续整个是这整个上市公司的这种盈利预期其实是被机构反复看好。所以我觉得接下来的操作，虽然说我们会去着重找一些估值偏低的，但是我可能更倾向于一些中位数偏七十分左右，不一定是最高的历史高位，但是可能是中位数偏上的这一类，然后估值处于低位。现在我看的两个行业，一个就是基础化工，基础化工里面有很多细分领域，包括像染印包括像我们看到前期的一些化工龙头，然后还有一些包括像这个聚酯提炼，以及一些这个化工的里面的一些农药的部分的品种，这一类公司呢，其实你会发现它的这种趋势性上涨更为明显。所以我觉得如果大家会做交易，那我觉得大家要把握的是前期上涨这些强势股的退二进一的节奏，就是退二了，有的时候你要敢于买，不要怕它会有这个进一的这种弹性。但如果你不会做，那我觉得你就干脆去选一些低估值的，那我觉得这两个行业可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其实从鞠老师和这个祝超刚才这个观点总结来看，应该说是有相似的地方。相似的地方就是对于低估值个股的这个复苏，当然了，低估值个股的复苏也不是全面复苏，也要有甄别的啊。刚才祝超提了一个水分位是在七十左右的，但是呢，可能从目前整个市场状态来看啊，它有顺周期，就是在周期当中啊，可能会锁定一些品种。对，因为这些品种主要还是来自于我们看到七月份的 PPI 数据，它是环比六月份略有上涨，也就是说从这个角度而言，它是有 PPI 的这个触底改善的这个预期，所以我们看到今天的盘面其实就是对应的是 PPI 的这个弱复苏啊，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节奏上的一个把控。其实刚才是从分类指数的解读到怎么分化，未来选什么，两位都给出这个建议了。其实应老师，我们刚才说了，市场当中还有一些热点词大家非常关注，券商、军工啊，这些都是近期的热点，包括疫苗。那对于两大券商股今天合力上涨，您怎么看券商？您是老券商的老总了啊，怎么看现在2020年的接下来券商的行情？券商股今年一波一波已经来了好几波了。可以这样讲，七月份行情，今年下半年这一波行情的拉起，领先的实际上就是券商股。那么后来随着市场的调整了以后，券商是带头下调。那么今天券商、保险啊，包括银行又开始蠢蠢欲动，是吧？那么这个就感觉到当下的市场，它实际上是一个有增量的存量市场。为什么这么说？你看那个成交量啊，我觉得今天最大的看点就是在于它的这个成交量。今天成交了沪深股市是1.15万亿，那么今年七月份到现在为止，绝大部分时间都是1万亿以上的，最高的是将近走到1.8万亿，是吧？那么你说现在到1.15万亿缩量了吧？是缩量了，但是这个存量，我个人感觉现在是1万亿到1.2万亿，已经形成了这个存量。这个存量比今年上半年6700亿的这个量来比的话是增加了，但是它还是存量交易。那么存量交易它就在不同的板块当中游离，高了抛掉，低了歇回来。那么今天券商股的和上证指数的一些低价股的拉动，多少跟这个关系因素有点的关系。那么在成交量的结构上，我注意到一个现象，因为今年上半年我们屡次讲到沪深股市实际上成交量形成了一个很悬殊的这个落差，这个落差基本上是4:6。如果说1万亿的话，上海4000万，深圳6000万啊，是这么一个水准。今天这个距离开始拉近了。那么上证指数今天是上涨的，而创业板指数今天是下跌的。
而且最近这了几天创业板指数始终处于一个调整的过程当中。那么今天上证指数它是一个进攻型的一个走势，今天受阻于多少？3400点，今年最高点是多少？3458点，好像是这么一个点位。那么也就是说什么概念？今天的上证指数差不多要走到离今年的最高指数实际上距离已经不远了，所以我有个预感，就是在八九月份的这个行情当中，上证指数可能领先于创业板指数先创下今年的新高，这个新高就是月上3458点这一个点位，我觉得这个概率还是比较大的。那么这个就反映了什么？反映了市场主力资金在不同板块当中的游离，就是高的这个资金套现，热门股不断的寻找热门股啊，热门股一把炒上去了以后，然后套现，然后又水往低处流，资金往跟估值更合理的地方流。那么今天的市场很明显出现了这么一个特征。那么市场它是一个螺旋形上涨的啊，那么从热点的不断的游离的这么一个特征来看，这个热点还会延续下去，也就是说每天或者说每周在不断的涌现出一些新的热点，那么使市场的各路的资金有一个博弈的这个机会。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市场走势很符合管理层的一个基调，有活力有韧性，增强它的活跃度，今天的市场很典型的反映了这一点，所谓慢牛走势。对，那其实鞠老师在我们抖音的网友啊，在跟我以为叫抖友呢，就是抖音的网友在互动过程当中啊，他说这个军工到底怎么看，就是问军工的人特别多啊，因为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可能比较早的有嘉宾就提出，哎，军工的行情马上来了啊，然后呢军工的 ETF 呢最近的涨幅也非常大，可能两周有15%-20%左右的这个上涨幅度，所以最近大家说这个军工走完了没走完，就是它跌了4-5年了啊，现在涨了这么多，涨了从我们启动到现在可能30%-40%啊 ，ETF 两周涨了20%，那说这个军工走完没走完？刚才我们提到的分化啊，就是前面涨的现在大跌，前面没涨的现在起来了，到底这个军工它的内涵发生了哪些变化？我们如果做军工的话，还有多少这个鱼啊？还有多长？那我先说一下，因为军工板块不是我们主要的配置，所以我只能说我的这个就是对军工板块的看法。军工板块肯定是没有走完，就是从一个大的趋势上来讲，或者大的逻辑上没有走完。军工板块的这一轮上涨有点像去年的这个半导体，就是非常的凶猛，对吧？那么实际上军工板块在这个涨的过程当中它换过龙头的，从沈飞到这个就是北斗星通，对吧？它就我讲的是那个大的，就小的我就不说了，小的龙头就不说了，就它是换过龙头的。那么在这两块就是差不多都出现分化了以后呢，后面应该还会有分支，就是零星的表现，但整体来讲第一波我觉得差不多了，它需要有个修整。那么军工的大的逻辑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整个的十三五最后的一年，今年是，然后接下来是十四五的这个规划，这个整个机构对这个军工板块的看法就是，才刚刚开始，就是军工的业绩兑现以及未来的这个就是装备的产能还是刚刚起步。那如果当然这个是机构的研报讲嘛，从我的角度来说呢，就是肯定因为你做投资也好，做交易也好，肯定是对未来的预期，所以至少未来这个预期没有被透支掉，在没有被透支掉的前提下。整个军工板块现在只是最多是中场休息，我觉得中场休息完了以后它还会有新的高度，或者说还会产生新的领头羊，甚至于新的分支来带动整个军工板块这个一起上涨。所以军工的脉络其实很清楚，从最早的我们看到实际上有几波，包括这个就是船舶它也涨过了中船防务吧，对吧？然后这个再加上大飞机啊，然后现在可能又是有一些这个导弹的分支啊，那么到后来就是说现在分化了，可能说是进入到第二次分化，第二次分化一般它可能从时间上或者说从这个回落的这个就幅度上可能会深一点，那么一旦分化完成，可能后面又会有新的分支来带领整个军工板块上涨。所以从
大的趋势上来说肯定是没有走完，从小的就是结构上来说，现在大家稍微注意一些防守，除了后排的就是你刚刚讲的这个这个成飞集成这种可能还会有补涨，那么可能头部的一些或者说现在涨得比较高的就短期里面可能涨了40%-50%的，那它休息一下调整一下我觉得是没什么问题的。还有一个这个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叫逻辑，对吧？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你把所有的军工股包括现在涨得比较好的军工股把它的月 K 线打出来看一下，其实在月 K 线上它才刚刚起步，对吧？就是月 K 线上它很多刚刚开始放量的第一波，那正常情况下来讲，要不大家认为就牛市结束了，如果说牛市没有结束或者说行情没有结束，那军工股它还会有一波的，至少还有一波，那这一波就是你要耐心等一等，等什么呢？就是等现在这些可能短线的浮筹这个跟风盘获利盘清洗掉了以后，那接下来军工股的第二波也好或者说未来的上涨也好才会走得更长远或比较轻松，不然的话呢等于负担太重。而且为什么今天出现了调整呢？其实大家看看这两天其实军工股的资金太拥挤了，对，就是他把别人的钱都抢过去了。你看包括我们在抖音上网友问的最多的就是军工的问题，对，如果就是一致性的预期太强，所有的钱都在这里面了，那就是刚刚朱超讲的今天早上冲高了以后已经后续没有钱去接了，一个是大家恐高，第二个就是真的是没有钱接了，该进场的都进去了，那这个地方就会产生分歧或者说调整，那调整完了以后就该走的走了，这个该留的留了，那么接下来就筹码沉淀完了以后可能为后面的上涨奠定了很好的基础。嗯，那其实朱超刚才鞠老师说了一个军工股短期和中期啊它的一个可能性预判还有操作策略，其实短期啊就是大家都看到一下子累积了比较大的一个涨幅，到底是走是留，因为中期刚才像鞠老师也提了说军工才刚刚开始，到底怎么办？你在策略上也给一些答案。我觉得军工啊这一波它是七月份的增量，而且今天的冲高回落也预示着这一批以成长股为首的这一批创业板指数，我前面说指数有可能在这个地方，小指数有可能在这个地方都会有很大的这个分歧，而且我觉得前面殷老师也提到了啊，这个主板可能会短期更强，我这一点我非常同意，因为在轮动的时候，那么这一些主板特别是沪深300的这一些指数它可能相对的这种抗压性会更高。那么我对军工的看法是我觉得一浪已经结束了，接下来就是一个二浪回调，这个二浪回调用技术上分析的话就是大多数品种会回到上涨绝对涨幅的 0.618 的这个位置，这个是一个简单的方法。那么如果是一些偏弱的品种，那可能它就会回到20均线附近你再重新上车，我觉得就没有问题。那么如果是一些强势的一些品种，我指的是突破历史新高的，那么我相信这类品种有一次会回踩历史前期的历史高点。我看了一下已经突破历史高点的无非在三个领域，第一个是在整个装备领域啊，包括像前面鞠老师说的飞机啊大飞机啊制造这个包括发动机啊包括像这个大飞机等等这些核心装备，这是一条线。那么第二条线呢其实是我比较看好的，就是信息化的这一端，因为我们看到包括像很多这个我之前我们去年看比较看好的像 CEC 中国电子信息产业集团相关的一些领域，它里面涉及到了信创啊，包括像它的一些核心的一些这个核心的软件，以及我们看到它的这种自主的芯片端，其实这一块领域也是未来一段时间，我觉得我们现在我认为可能只是上涨了，大概就涨了30%-50%吧，后面至少还有50%以上的空间。那么这一类品种呢，我觉得是应该要让大家重点去关注的，因为这一块如果在这一轮的二浪调整过程里面，如果没有跌到前期的一些重要点位的话，那其实它很有可能后面还有一波比较更大的，至少比第一波可能更高的这种高度。因为现在的一致预期啊，对军工来讲，可能我觉得就今天就差不多了，可能会建一个小第，而且这个军工应该是第二次分歧，上周其实分歧过一次，只是不是那样的明显，但是今天的绝对振幅，我看了一下前排的品种都超过了12%以上的这个振幅，那这个地方短期的筹码是肯定松动了，所以对军工来讲。我指的是军工不仅仅是谈的军工，是谈的是从七月下旬以来或者说从七月份以来的这一段行情，这一波绝对涨幅偏大的品种它未来都会再走退二进一的这一段，所以这一段呢大家要如果能够落袋的，我觉得这一波上涨超过50%以上的你就可以先落袋等一等，先观察一下，我觉得这一些品种第一波拉得猛的这一段是一个非常好的中线跟踪的品种，它后面肯定还会有，但只是短期不能碰，我觉得可能会有风险。其实我们以前说军工的话，哎呀，军工
整个板块的一个逻辑是什么？资产证券化率、科研院所改制、军民融合。我觉得真的时代在变啊，就是今年我们说这波军工行业起来的时候，我们肯定就说它业绩有没有改善，业绩改善的过程当中它伴随着哪些和信息化相融合的更进一步升级的可能性啊。我觉得真的各个行业啊都在发生一些变化啊，所以我们真的是要用与时俱进的这个眼光来看整个行业啊，还有上市公司啊。那其实最近呢也和大家有这个学习的机会，那就是我们公司与行业人气嘉宾居磊在8月16号上午呢在上海要举办一个线下的见面会。以往呢每次活动居老师总是给大家带来一些实用性的一些干货，那么这次活动我们想听听居老师啊主要给大家讲哪方面的一些内容。我讲两个比较重要的吧，一个就是来自于就是其实在过去的3年大家会发现啊，就是跑赢市场的策略基本上都是阿尔法策略，也就是说贝塔策略是跑输市场或者说比较落后的，那么这就是大家比较迷茫的，或者说到底我应该是用什么策略会比较好。那么一般来讲呢，自下而上就是所谓的阿尔法的这个策略呢，普通投资者就是可能有点障碍，为什么呢？因为它的缺乏调研的能力。所以我这次重点讲的是什么，就是怎么把这个贝塔跟阿尔法结合起来，我们用的是叫基本面逻辑趋势。如果你能叠加基本面逻辑趋势的话呢，所以不管是之前的科技啊、疫苗啊、医药啊，还是现在的军工，其实我们都有方法去能够找得到。这样的话呢，你找到了以后再跟市场去验证，不求买在最低点，但是至少在一波上升的这个主升浪也好，或者说在一个上升的趋势当中，我们都能赶得上。这是一个比较大的内容。还有一个呢，就是来自于跟注册制有关系的，因为随着科创板的注册制，再加上8月28号是吧？差不多这个时间，就前面就科创板已经注册制，然后这个接下来就是8月底的这个创业板嘛，对吧？那么当注册制来临的时候，其实很多的方法，以前我们讲的新股博弈的方法就没法用了。那现在我们讲的就主要是两块，一个是从交易上面来讲，那交易上面我们要讲的是叫价格的锚，你怎么来判定这个价格的锚是具备弹性或者说有博弈机会的，对吧？或还要叠加就是跟市场的一些相关的热点啊或者板块去结合，这是一个价格的锚。还有一个呢，就是来自估值的锚，你怎么知道这个估值的锚是低估了还是高估了，或者说在合理区域。那么这块如果你能搞清楚的话呢，就很容易做投资，就是你这个品种买完了以后可能你能拿个一两年，那一两年以后它的整个估值到了以后对你的收益可能就会非常的好。所以这两块可能是我的一个比较重要的。然后呢我们还会有一些细节，就是关于怎么看大盘，到底大盘在什么位置它是属于震荡的，在什么位置它可能是属于这个偏高的，所以这些东西可能都会在见面会上跟投资者去交流。那这次是就是等于说基本上讲的都是干货吧。这是8月16号上午啊，对，上午我们的这个简单的活动。下午呢好像我们还有一场是年会会员啊，年客会员的一个专场活动。那凡是购买居磊老师新一年年客的学员呢都能参加下午的一个专场活动。那下午你跟大家分享什么下午更深了。对下午就操作的层面会多一点，主要是说到底怎么选股，就是按照你各种不同的模型，或者说每个人交易的习惯，因为有的是风险偏好比较高的，有的呢是稳健型的，那么稳健型的应该怎么配怎么选，风险偏好高的怎么选怎么配。所以这是从选股上面。还有呢就是讲一下这个整个的就是我们讲的主赛道的投资逻辑是什么，就是什么样的品种是相对偏就是投资性质的，什么样的品种相对是偏交易性质的。交易我们尽量做锦上添花，而这个就是投资的话我们尽量做左侧，就一个是左一个是右，所以这个左右如果能够结合起来的话我觉得会非常的好。所以这是下午可能就是讲的比较细的东西。那大家记住了，这次活动呢是在8月16号，也就是本周日啊举行，上午和下午。那详细情况呢请您拨打我们的咨询电话1366194804513661948045。好了，稍事休息，我们一会儿来看看广电网络拿到这个牌照之后对于 5G 来说有没有配置的机会，一会儿回来。大家好，我是黄伟。炒股不能凭运气，要靠好的方法。
那我会把我实战中日常讲解的三阳开泰抓超跌介绍给大家，现在扫码领取一份，跟着我一起抓超跌。三阳开泰抓超跌，贴近盘面的场景教学，找到案例股，分析个股的超跌形态和放量规律，教你掌握超跌标的的核心炒作逻辑，把握到手的反弹机会。没有逻辑寸步难行，眼睁睁看反弹却总是追高被套牢。如果你依然没有好方法，建议扫码领取三阳开泰抓超跌，我们教你学逻辑，明明白白做投资。通过每日视频教学，案例股总结讲解，理论结合实战，提高你的选股能力。同时黄威老师还总结了四种经典买入形态和五种卖出注意事项，轻松把握买卖节奏。现在扫码领取，找准机会再做交易。哎，王哥，我最近特别愁。怎么了？最近投资特别不顺利，眼看着行情走得好好的，结果一买就跌，一卖就涨，可愁死我了，赶紧给我支支招吧。做投资啊，不能一看涨了就连忙追高，一看跌了就马上割肉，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都是有讲究的，你真该学一下关键点位买卖法。关键点位买卖法？是啊，这个方法啊是专门用来捕捉买卖点位的，遵守线上阴线买，线下阳线卖就可以了。那你详细给我说说呗。这样，我发你一个微信二维码，你扫一下就可以马上领一份关键点位买卖法。方法怎么用呢？里面写的都很详细，还结合了大量的实战案例分析。太好了，是用微信扫描一下这个二维码就行了吧？嗯，这个资料挺抢手的，你赶紧去领啊。好，我马上去领。立刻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就可以领取关键点位买卖法。安全使用燃气，营造美好生活。好，欢迎回来。昨晚呢，公开信息显示，中国广电网络股份有限公司正式申报登记。同时呢，有消息称，计划于今年年底之前完成所有发起人的相关资产注入工作。受消息提振呢，今天广电系的个股是集体大涨，连带多支相关转债开盘就上涨熔断，气势如虹。那5G 板块今年以来已经沉寂已久，会借势再起吗？这是大家比较关注的问题。那应老师，其实对于5G 来说，我们知道三家之前是50万个基站啊，这个包括再加上后来进入的广电系的15万个基站，那么给市场5G 整体的一个基站建设呢，有一个新的一个数量增加。那么这次我们说广电网络股份已经申请登记，对于5G 来说，是不是又是一个新的一个促进点呢？我感觉是5G 概念股的内涵的提升吧。原来我们对5G 的这个停留在这个运营商是吧，几大什么电中国电信啊，中国移动啊，这几家。那么广电网络这个网络就相当厉害了，就各省市都有，然后就是覆盖的面是相当的广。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讲，就是 5G 概念股的内涵得到了这个提升。那么 5G 概念股崛起之后，到现在为止已经有一段时间了，那么股市上的反应也是隔三差五就是拉一波一波的行情。那么随着 5G 的这个基站的建设啊，现在好像有30万个吧，就是随着基站的不断的扩展，然后现在广电网络加入到 5G 的这个概念当中，那么实际上是 5G 的这个运用的空间就更大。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讲， 5G 概念股它是一个长线题材，这个长线题材内涵还会不断的这个提升，外延在不断的扩大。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讲，因为中国的 5G 技术在整个世界上它还是处于领先的这个地位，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讲，股市接下来的热点跟 5G 还是密不可分的。那么从概念股的内容来看，应该说是会不断的这个提升，对投资来说实际上选择的余地也更大。
其实在这里呢，我们也要跟我们的抖音网友要互动一下啊，就是 5G 现在我们看到广电系的一个加入啊，是不是会促成 5G 新的一波行情？因为现在大家说我们从以前的旧的赛道啊，我们把它已经叫成旧也不算旧的赛道，就是之前我们非常笃定的科技消费医药这个很笃定的赛道，发现资金在挖掘新的周期，在挖掘新的低价的一些这个低估值的一些品种，在这样的一种格局之下，五 G 还能掀起这个热浪吗？我们来看看祝超怎么回答这个问题。抖音的网友也可以把您的观点发送给我们啊。首先，我觉得五 G 的基建的这一块啊，包括像基站、频设以及部分的像天线等等这一块呢，其实在前两年已经被整个市场资金所挖掘的还蛮深的，部分的龙头品种的这种市值现在动不动就2000亿3000亿了，已经到了。所以我觉得从整个基站类的这一类品种来看，我觉得还处于一个高位啊，这个地方要让他们再有大的爆发，我觉得短期比较难。那么今天这个广电的这一块呢，我觉得其实杨子老师前面提到一点，我觉得五 G 它是一个非常好把旧基建以及新基建它是一个桥梁，起到一个非常好的这种衔接的作用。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看到的包括未来一段时间整个 5G 的下游应用端的这种场景应用等等，它的一个商业价值会被 慢慢的被挖掘出来啊。比方说我们之前像提到的游戏，未来如果有 5G 的这种啊场景应用的话，它的整个画面感以及 VR 跟人体的互动啊，大家人机的这种互动，它其实就会上一个非常高的这个预期。所以我们看到今年上半年游戏啊，虽然这个游戏跟 5G 没有太直接的关系，但是这是一个未来的一个趋势。那么除了今年的上半年的这个对应的这些他们的整个游戏的这个收益来看，整个游戏板块就上了一个台阶。但是我相信接下来包括最近我们看到部分的像装潢建筑的一些公司也在上涨。很多人说哎，这个跟 5G 有没有关系，其实你会发现未来也会有关系。为什么？如果你以后再去看房，或者说你要去做去看一套这个新的房源啊，那么很多时候开发商他就不一定，对，他就让你戴一副 VR 的眼镜，他直接能够让你在现场，你不用去跑到现场，你能够直接感应。那么也就是说从这个角度而言，它的一个下游应用，包括我们看到这个广电系啊，未来的很多传统媒体通过 5G 的应用也会把整个这个画面感包括整个传输带做得更为完美。包括未来还有可能在整个医疗端，因为我们接触到很多产业资本最近他们手术，对，就是这种实验在海南那边已经有这个第一例的案例，已经远程的这种操控案例已经出来。所以从这个角度而言，我认为 5G 它其实是把传统基建和新基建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衔接出来。所以这一块带来的是什么？我认为带来的是对整个成长型的行业公司未来的 ROE 的一个弹性增加了。所以我觉得 5G 的如果让我来看 5G 板块本身，那我觉得大家实在没有东西去要去看的话，那我觉得原来的 PCB，因为在沉寂了一段时间，可能 PCB 的相关的一些公司还会被运作，但是我更看好它中长期对于整个下游应用端的场景应用，我认为它其实是一个比较大的，而且这块蛋糕应该说是非常有想象力的，所以我觉得对成长性公司更为看好。也就是说这个 5G 呢，它已经从前期的建设，就是基建建设，慢慢的到内容应用，对，商业化，它有一个路径，它有一个商业化的后端。你觉得这个后端可能它的发力更积极，更有可能性一些？对啊，就所以你选公司的时候，可能你选到的公司未必跟5G 有直接的关系，但是你整个成长性，它的未来的 ROE 的弹性就会在未来一段时间给爆发出来。鞠老师，这次我们8月16号交流会跟大家聊到5G吗？会聊到，就是我补充一下，正好也补充一下朱超的，就是 5G 这一块，我们觉得商用落地以后，我主要看两块，哪两块呢？就是人物互联跟物物互联，包括其实在 5G 场景下的北斗应用啊，不管是从军用的还是从民用的，我觉得都会产生新的价值或者说商业模式。其实刚刚你讲抖音的网友对吧？其实抖音是在4G 时代产生的这个商业模式。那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将来 5G 时代整个的抖音可能都会升级，然后它会创造出新的这个价值的这个模式。所以我想从这未来这两块，就是一块是人物互联，另外一块从物物互联的角度上来讲，我们可以挖掘很多的东西，包括传感包括这个就是人工智能这些东西，其实都是我们可能在
下一个阶段，或者说你要去在 5G 商用落地以后要做的提前量。其实这里面就包含了很多的科技元素，还包括什么呢？就是我们看到接下来或者正在上市的一些科创板的公司，其实他们都是在为未来 5G 商用场景落地以后做大量的工作，就是下游的。对，就是下游，不管是前端的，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可能传感，还是说后端的，还有一块叫做信息安全，其实都是不一样。就4G 时代的这个信息安全跟 5G 时代的这个信息安全的架构其实是不一样的。那这两个方面其实都是大家可以好好挖掘的，所以这次可能我们在线下活动的时候也会跟大家交流。今天也借广电网络的一个申请登记，我们再次和大家梳理了 5G 未来的可能性。好了，稍事休息，我们一会儿再来关注一下黄金，到底未来大家对黄金有多看好，短期在配置上我们怎么做好更完美的这个策略呢？一会儿和大家继续聊。王哥，我最近特别愁。怎么了？最近投资特别不顺利，眼看着行情走得好好的，结果一买就跌，一卖就涨，可愁死我了，赶紧给我支支招吧。做投资啊，不能一看涨了就连忙追高，一看跌了就马上割肉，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都是有讲究的，你真该学一下关键点位买卖法。关键点位买卖法？是啊，这个方法啊是专门用来捕捉买卖点位的，遵守线上阴线买，线下阳线卖就可以了。那你详细给我说说呗。这样，我发你一个微信二维码，你扫一下就可以马上领一份关键点位买卖法。方法怎么用呢？里面写的都很详细，还结合了大量的实战案例分析。太好了，是用微信扫描一下这个二维码就行了吧？这个资料挺抢手的，你赶紧去领啊。好，我马上去领。立刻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就可以领取关键点位买卖法。跨越三个世纪的经典老凤祥，做波段，股民朋友们都想做到高抛低吸，但往往却总在追涨杀跌，为什么？可能因为你还没有掌握 ENE 轨道线买卖法。这个方法重点在于一个指标三根线，通过观察股价是否打到上轨、中轨或下轨，就能帮助你判断关键信号。现在扫描二维码立即领取去验证。此次我们在 1.0 版本上进行了全新升级，新增20个实战案例解析，理论加应用，满满50页的战法精华，将如何设置指标、使用方法、重要口诀等等，全都描述得清清楚楚，一看就懂。立即扫码上手使用，让你轻松识别出释放买卖信号的潜力标的。近期市场活跃，波段性行情机会增多，先人一步掌握 ENE 轨道线买卖法，说不定就可以发现关键信号。马上加入波段博弈，赶快扫码领取。好，欢迎回来，我们再来关注一下黄金。虽然国内外机构一致看好黄金牛市，但是今天的黄金股市出现了一个整个大跌的一个状态，那国际金价也是出现了冲高回落，黄金股和黄金 ETF 还可以趁回调做一些布局买入吗？我们先来看看殷老师的观点，殷老师怎么看？黄金这几年我们的财经节目当中跟着黄金的走势从1200、1300 一路说到现在差不多就是2000，是吧？那么这一次创下了新高的以后就回调，那么这可以这样讲，我们所见识过的见过的最高价。那么我们知道那个黄金的这个走势整个跟世界经济的景气度有一定的关系，这个是整个世界越太平无事，那个黄金相对来说就因为它的避险功能，对吧？那么各种摩擦，经济的景气度稍微发生问题的时候，黄金就成了一个避险的这个品种。那么关键是黄金是不是可以穿越，就是取决于我们投资者以什么管道来穿越。因为黄金的类别是太多了，你可以做
金条啊，那个可以做那个首饰，也可以做紫黄，参与那个紫黄金的交易，你也可以买黄金股，也可以做期货，也可以做刚才您说的那个黄金的 ETF。 实际上就是黄金你可参与的类别管道多样，就是什么才是最适合你的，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那么作为投资人来说，如果说你要时时刻刻有一种避险的这个意识，在投资组合当中来参与一些黄金产品的这个买卖来或者持有，应该说还是可取的。那么我个人感觉黄金可能在这个位置上创下了新高了以后，它会有一个调整整理的一个过程。那么对投资来说还是小心点为好吧，因为它毕竟是最高价了，是吧？那么这是我个人的一些看法。嗯，那其实朱超对黄金的这个配置啊，就是有点特殊啊，说它是周期，但是它又非常有特殊的这个功能，就是它的这个性质啊，包括它的一个功能啊，非常特殊。我觉得其实前面提到了避险，大家都其实都理解。还有一个我再补充一下，就是对于整个黄金，可能大家会比较关注的是三季度末和四季度的这个交汇的点，是不是全球的整个那样的宽松的这种流动性，是不是会在那个点有转向？因为之前大家也看到说十月底十月初可能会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事件会发生，那么是不是会导致全球的这些美联储啊，包括像全球的央行各大这个央行会不会有这种转向？我觉得到四季度初可能会有一定的这个转向。那么大家知道，如果这个流动性紧缩的话，那么如果有这种紧缩的预期的话，那么黄金价格肯定就会产生比较大的波动。所以现在呢，可能现在还没有到这个点，所以它还会延续它之前的这种上涨趋势。我觉得现在你要再去新开仓去买 ETF， 我觉得现在的时间点不好。肯定如果你原来有的头寸的话，那我觉得还可以继续持有啊，等到九月份到十月份的时候，大家再去关注那个某一个时间点的变化。因为我觉得今年到四季度的时候，可能这个全球的这些央行可能会有一个转折点的一次。其实在这个黄金分析过程当中啊，可能我们刚才说买这个黄金 ETF， 它是指这个黄金 ETF 的这个品种，投资品种啊。但一般可能这个分析员会看黄金 ETF 的持仓量，对啊，来判断这个金价进一步的走势。当然了，也有高盛喊出更高的价格，我今天都不敢说的这个价格。当然现在黄金是新高啊，大家边看边走吧。好了，我们稍事休息一会儿，给大家做一些这个互动问答。因为我们和抖音的网友们的互动啊，今天是第一次尝试，大家非常踊跃，非常感谢你们。对于短期是不是有风险，选一的人占了95%啊，认为明天没有风险啊。但是对军工啊，对黄金啊，到底该怎么操作啊，大家的观点还不是特别的明确啊，各说各的啊。我们一会儿看看大家有一个什么样的结论，一会儿回来。由于预期落空，在上周 A 股连连，中国发布对美相关报告。炒股何必这么累？快上九方智投，学炒股上九方智投，九方智投实战版股票学习平台。人人都有人生出彩机会的城市，人人都能有序参与治理的城市，人人都能享受品质生活的城市，人人都能切实感受温度的城市，人人都能拥有归属认同的城市。人民城市，人民建，人民城市，为人民。多一份陪伴，防止家人踏入陷阱。防范非法集资，需要我们每个人警钟长鸣。跨越三个世纪的经典，
老凤祥。吉佳精装配备高标准施工团队，专人全程监管，五大验收节点层层把关，56道欧标工艺，18道特色工艺，全屋放样一目了然，可视化管控工序标准，急速装修，工期最快仅需60个工作日。装修过程中，业主可用手机随时监控施工进度，预埋全屋智能系统接口，完工后可接入多种智能设备，让装修变得轻松，居住变得更加舒适。高标准完工验收交付，全套设计方案、详细资料、隐蔽工程走线图等一系列材料提供给业主，并承诺隐蔽工程5年保质，24小时售后响应服务，让你没有后顾之忧。想装修来吉佳精装，立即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或拨打电话5888-2228报名体验一站式智能精装服务，让装修更省心。好，欢迎回来。那有不少的网友都问说，鞠老师，短期苹果概念怎么看？像立讯精密这样的个股啊，有好多人都在重仓，而且已经是创新高之后有所回调啊，就是这类个股能不能买？我觉得是这样，就分两块讲，一个是个股，一个是苹果产业链。苹果产业链实际上之前炒的那一波就是所谓的秋季看苹果嘛，之前大家的这个预期都比较满，但是苹果最近出了一个这个就是消息嘛，就是说iPhone 12可能会减产，也就是对整个的这个 iPhone 12它的这个减量会对市场的推出会减量，那这个可能在预期上可能会有一点落差，那么这也是导致整个的这个苹果概念股都出现回落。还有一块呢，就是要在二季度包括三季报的预告当中要检验一下业绩的成色，所以这也是可能短周期里面这个除了这个股价偏高，然后这个可能事件不及预期出现的一些回落。那第二个就是从立讯精密来讲，立讯精密是其中的龙头嘛。那立讯精密，我觉得我实际上也看了一下，立讯精密我觉得在60均线上方如果能够企稳的话，那我觉得没什么问题。整个来讲，苹果的大的周期跟大的这个产业链的逻辑是没有什么变化的，只不过是短周期里面可能会面临调整。至于这个调整，我就说了，强弱就是看这个六十均线的支撑。一般来讲啊，像这种龙头股或者说是行业的绝对龙头股，往往60天均线跟120均线是它的一个重要的支撑位，只要在这两个支撑位上能够扛住，基本后面就没什么问题。嗯，那朱超，你刚才也提到，就是说一方面是一些前期涨幅非常大的一些个股进二退一啊，一方面是做低估值的一个这个挖掘。那我们说的刚才苹果产业链，刚才鞠老师回答的这个问题，属不属于你说的第一类的个股？对，我觉得像立讯啊，这些前期从3月份低点来算的话，包括像部分的光伏啊、隆基啊等等这些行业龙头，基本上都已经翻倍了。那么我前面说过，今年这一波翻倍的这一类品种，现在在正好在走退二进一的这个下跌趋势，短期的下跌。所以我觉得对行业龙头的配置，我们更建议大家去找一次大盘的下跌的一个就大家能够共振的地点，像3月份、2月份这种明确的地点，那个时候是最好上行业龙头的机会。但是现在来看的话，交易性的机会我们已经看到最近一段时间盘面，其实大家已经会发现到，就是前期的这些 ET 队的品种涨完之后，接下来大家一直资金在挖掘一些没有挖掘过或者说偏冷门的，但是在行业里面又处于佼佼者的排名老二老三的这一类公司，慢慢的被挖掘起来。所以我觉得对行业龙头来讲，可能更需要的是时间啊。但是如果你不要去看未来的波动的话，那你干脆还不如在这个位置就坚持持有，但你把周期拉长一点，我相信还是会有回报。这个是跟每个人的策略有关，但是我更倾向于就是这一波上来如果说绝对涨幅偏大的，那可以先落袋一部分，然后等一次大盘的共振低点再上行业龙头，这个时候点会更好一点。嗯，其实今天呢，我们是第一次和微信公众号的网友互动，当然也跟抖音的这个抖友们一起互动。那希望我们这个传统的电视节目啊，在固定的时间直播的个过程当中呢，能把这些和大家互动的这些平台都用起来啊。大家有什么问题，随时随地可以发给我们。我们在节目当中呢，有我们的嘉宾啊，随时和大家进行交流，这是一个难得的机会。希望呢，这种畅通的交流能够一直保持下去。感谢您的收看，我们明晚见。
人人都有人生出彩机会的城市，人人都能有序参与治理的城市，人人都能享受品质生活的城市，人人都能切实感受温度的城市，人人都能拥有归属认同的城市。人民城市，人民建，人民城市，为人民。全球疫情尚未结束，产业困境依旧凸显，外贸、影视、旅游、出行，重压之下怎样艰难抉择？收缩战线，还是亮剑出击？后疫情时代，如何面对不确定性？头脑风暴，助力行业困境破局特别系列重磅推出，敬请关注。现在人类自己在制造一个魔鬼，把金融越玩越大。上市本身它不是目标，它只不过是做成一个好银行的必要条件。财富管理这个市场确实孕育有巨大机会，是个一片蓝海。我们要从国外学习最适合中国的经验。你只有真正的债务评级，等于是帮助投资者，是的，去来辨别这个企业的信誉程度。说现在的电线电缆一天一个价，你可以去做做这个生意。我这就是我的责任，我郑春荣毕生精力完成这个任务。我干了一辈子，我不甘心国产奶粉全部被外国去拿掉。实际上有小产品，没有小买卖。我就接到了第一封信，请停止西药的慢性自杀。说你再好，有国外的好。无论如何要有志气，我们要么不做，要做就是要做第一。我不敢回应我的过去，我没有一个地方不冒险。我念的时候手心就出汗，利润下降了300%，内部有没有怨言？怨言是很多的。一个坎一坎过，过一个坎上一个台阶了。我觉得企业家心态比较强大，哎，勇敢去面对，走出舒适区，进步是必然的。在一个不容易诞生英雄的行业里面，他们做成了英雄。你成功不过时间问题，坚持到底就是胜利。大家好，我是张瑶。选股的方法有很多，但是想要把握市场热点，抢占买卖先机，那么龙虎榜数据你可以了解一下。今天我就把这套实战中经常会用到的龙虎掘金战法分享给大家。现在扫描屏幕二维码，马上领取龙虎榜选股技巧。龙虎掘金战法是张瑶老师20多年股市经验总结得出，专门教大家通过龙虎榜数据判断游资大佬的操作风格和特点，从而快速筛选出具备上涨潜力的标的。有没有帮助？扫描二维码试一试就知道。短线炒股技术指标常常失真，只有跟上主力资金，把握市场热点才是王道。现在就扫描二维码，不仅教你通过龙虎榜挖掘热门板块品种，还有大量实战案例以及老牌游资操作风格解析，满满的技术精华，赶紧扫码领取吧。米兰斯沙发采用美国里恩派伸缩合金架，品质10年保证。米兰斯沙发畅享零靠墙距离，给您增加空间。米兰斯沙发采用进口牛皮，匠心品质，舒适环保。米兰斯沙发华而不贵，做老百姓买得起的好沙发。米兰斯植根上海，创于1999年，上海人做出来的品牌。
受到疫情和地缘政治的影响，全球市场涨跌互现，国际油价持续上行。A 股震荡分化，沪指涨0.75%，盘中一度超过3400点，券商、金融股领涨，北向资金小幅净流入。七月 CPI 同比上涨2.7%，猪肉价格涨85.7%，市场关注 CPI 会否继续上行。